盘点不同方言唱全是爱，你更喜欢哪种方言唱的？第一种成都话版。是我那么多的冷漠，让你感觉到无比的失落。不过，一个女人的心，不仅仅渴望得到一个承诺。我害怕欺骗，也害怕寂寞，更害怕我的心会渐渐的凋落。爱情不是随便许诺。好了，莫要再说了。看完之后，打在评论区，喜欢哪一种方言版全是爱？第二种陕西话版。这样下去，我们之间还能有什么？没有错，是我那么多的冷漠，让你感觉到无比的失落。不过，一个女娃的心，不仅仅渴望得到的一个承诺。我害怕欺骗，更害怕寂寞，我害怕我的心会渐渐的凋落。爱情不是随便许诺。对呀，不是。第三种长沙话版。没错，是我多么多的冷漠，让你觉得无比的失落。不过噻，一个女人的心，不仅仅渴望得到的一个承诺。老子怕的欺骗，也怕的寂寞，更怕到我的心渐渐的凋落。爱情不是随便许诺。好了，不想再干了。第四种济南话版。没错，是俺那么多的冷漠，让你觉得无比的失落。不过，一个小妮儿的心，不仅仅渴望得到的一个承诺。俺害怕骗俺，也害怕寂寞，更害怕俺的心会慢慢的零散。爱情不是随便许诺。行了，不愿给你啰嗦了。第五种重庆话版。这样下去，我们之间还能有什么？对头，是我那么多的冷漠，让你感觉到无比的失落。但是，一个薄凉的心。不只是渴望得到一个承诺，我害怕走火，也害怕寂寞，更害怕我的心会慢慢的杀过。爱情不是随便说说。好了，不想再皮垮了哟。下期更精彩，欢迎点赞评论关注哦。